10个厌学的孩子有7个都跟作业有关，这种逻辑你就会发现你的任务感变轻了，你的痛苦降低了。怎么操作呢？就很简单，你星期5的时候帮他分析一下这份作业，这个可以的。不是说教，可以的。你明白吗？不是说教，分析的重点是如何可以轻便的把这份作业分布到自己的学习计划当中。比如说你这次一看作业有一套卷子，假设有一套卷子，那么这一周我们可能安排一个学习任务，就是你做完卷我就把分数给你改出来，作为你这个单元测试的一场模拟，就干这种事情。他还是很反感这事儿，你不要以为就是搞个东西他就不反感，而是你看到没有，这个姿态就变了，这个姿态就变成我利用老师的作业为我的某个目的来服务。你多干这种事情，你去分析一下，比如说发了一套卷子就干这种事情。老师布置了一个作文，你说妈妈给你兜底，你不要把它当成作文，你当成是我们14岁的一个冬夜发生的一件事情，你把它写下来，随便你怎么写，不需要按照老师的写作技巧写。老师骂你，我帮你兜着，让这一篇本来就要完成的任务为我的记录而服务，写个日记嘛，相当于。你每一个点都这样去提醒他，就看他什么时候能悟。因为我们其实都在面对这种让人厌恶的任务，不只有学生，每个人，只要你没有完全的自由，对吧？所谓的那种自由，你都在面对，总是有人会给你分配任务。其实就是这么一个逻辑，会减轻我们的痛苦而已。大家不要觉得我在妖魔化作业，其实我的课程里面把作业其实描述的挺美好的，但是他的孩子不是厌恶了那么多年吗？对不对？我们减轻一下这种厌恶，我们为自己服务。好，我一看数学作业数学作业有一个，这次我看了一下，你们出的题全部都是1元一次方程，这样我们哪一个1元一次方程过关？如果这个作业里面有没用到的题，你就随便写点，但是用上的我们就按照我们的过关流程走。我们首先这样，然后5道题连续就过关。他说有11道题，那6道，如果你前5道题都过了，那6道题你就熬夜做嘛，你不是喜欢熬夜做嘛，你熬夜做嘛，反正我就只关这5道题，5道题你全对了就好。结果第3道题错了，又要连续5道，你不就不做8道题了吗？说不定这11道题还不够用呢。看到没有？姿态一变，人的状态就会变一些。你只能做到这个层面上，从父母的角度，其实这件事情父母起的作用没有你想的那么大。作业的事儿主要还是老师承担主要的任务。我这里插一句，你看我对作业有多么认真。我不瞒你们说10个厌学的孩子有7个都跟作业有关。你刚才有人说，嘉伟老师你这样说感觉好像不好操作，肯定不好操作。你们想一下，老师布置作业，如果全是任务式的，有几个人喜欢我的作业是这样的，我今天塞另外一个本子，比如说这个人，这是我们班上的作业，这是已经初3了，所以有2页。你看这是之前塞的是个北大的，这是个华东师范的，也是个985的学生，你看每天都有错。每天我的新课只有1道题，只有1道题，为什么呢？你不能训练错误的习惯。他今天才上新课，万一他的动作是错的，你出10道题，他不就把错误习惯训练了吗？那个伤膝盖那个大家健过身的就知道，动作不标准的时候不要大量训练，是吧？那其他的题就是以前已经训练到位，进行巩固，训练正确动作的题，还有每天的计算题，每天有1道思考题，然后还有以前错的题今天会出现。你会发现，如果这样出作业，大家有参与感。为什么有参与感？因为我今天错的错，我不需要改到改错本上，我只需要简单听一下评讲或者改一下错。第2天老师会再出1道题让我做正确，我正确了，往事就一笔勾销了，我有参与感，看到没有？我有参与感。今天听了课，今天就有1道题，我有参与感。然后今天我的动作对了，明天就有10道题给我过关，我有参与感。参与感会让人有掌控感，他就没有任务化的感觉了。所以看到没有，老师能做到的东西是不是更多？家长干什么？家长只能够分析老师已制定的任务，想办法的把它变成我们要做的东西，那是你能做到的极限。如果你们一直做不到，孩子就这样状态下去，也不要太恐慌，这是90%的孩子都面对的境况。你也不要强求自己去改变孩子现在这种痛苦，你先这样做着走，听懂我的意思？